一首好歌，它是历史的见证者，它是集体情绪的最忠实的记录者。歌是有脚的，它其实跟历史一样，它有自己的脚，然后它走自己独立的路。所以现在回过头来，你们的启蒙歌是哪一首？我没有忘记。梁家杰，你的是什么？哪一首？应该是这个 Frank Sinatra 的 My Way。 真的？那你有一首启蒙的歌吗？我想是我进大学的时候，好多师兄带我们唱的《我的祖国》。真的？我的祖国怎么唱？头一句是什么？心。